好大的太阳，不知道八哥俩跑哪里去了。那边，在那边。来了，哦呦！呵呵，我一吹口哨，它就会回应我。那两个老八哥带了一群小的，那里还有一个是哪个？小瘸子。来来来，那个小瘸子的对象，小瘸子跑哪里去了啊？小瘸子出去久了，在外面待了2年了，太野了，估计又到哪里融入群体去了。他对象就跟在这里。这个也可能不是他对象哦，有可能。你好，你好，哼哼，也会说话的啊，都在这里啊，都在换毛了，看。这就是散养八哥，看到没有？要是这2个大鸟的领地意识不强，不老是攻击它们的话，这小八哥散养一点问题都没有的。这2个老的太凶了，哼哼，老是追着他们。一般他们都在前面这一片稻田那里，在那里找吃的。前面好大一片稻田，然后那边也有。平时的话，我到上面来，看见我就飞回来了。这2个老八哥，那家伙还是不敢太靠近啊。他好想过来的。吹口哨顶呱呱，这家伙。每年到了这个时候，就有一群小八哥。4个小崽，这个那个是4个小崽，是这2个大鸟的，一个都没弄丢啊。这个是小呆瓜，这个小牛巴没丢，只是少了一个小瘸子。小瘸子它外面它有一大群8个鸟呢，他都不想跟这些8个鸟玩，它外面它带了一大群呢，这些它就跟着这2个老鸟。这2个老鸟，它基本上不走远的，基本上就在这附近。在外面他们都走腻了。这是他们的领地，这个附近。一般他确定领地了，他就不会走远了。刚开始的时候，有时候飞得好远的。那小呆瓜都快变成秃头了，要开始大量换毛了。哎呀，这个太凶了。